嘿，大家好，我是 Ason。那今天我們終於來到這個實況主挑戰周的 Day 2，就是那個第二天。對，那這次啊，我們打那個對手是誰？那如果大家看的話，就是這個來自泰國的實況主，他的遊戲名字好像叫做 Gabi， 就是一個專業用這個吸血鬼的一個玩家。對，那大家可能看到這裡，如果你有留意我的那個標題的話，我說這個泰國實況主好像不同意我的意見，那其實是什麼意思？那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話，大概在那個2個月前吧，就是上一次的實況主挑戰周，這個玩家也是有出現過，作為那個對手出現過在我的實況主挑戰周的其中一部影片裡面。那當時啊，我就說這個玩家的吸血鬼是一個 hit and run 打法的那個玩家。那就是因為這部影片我說完之後，這個玩家好像就非常之不同意我的那個看法，那他就在一個影片下面就留一些很奇怪的留言，但是他又没有明說，但是我很明顯可以感受到他是非常之不滿意我對於他的那個看法，而且啊，他也有發一部影片是跟我打的一場比賽，那個影片啊的那個封面跟這個標題也是可以看出來，他是非常之不滿意我上次對於他的那個看法。但我覺得這個不是重點，因為每個人啊都有這個發表自己意見或者是觀點的那個權利的，所以呢，基本上我是不介意。那但是如果你要發表你的意見或者是建議的話，你能不能直接一點？你直接一點，你說你不同意，那我覺得會比較更好一點。就是例如說，我上次大概在2個禮拜前吧，我發了一部這個陰謀詭計的玩家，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話，就是那個影片，就大致是說這個噴裝文化的那個影片。那當時啊，那個對手就是我說他有點那個陰謀詭計的那個對手啊，他就直接，因為他看完這個影片之後，他就覺得他不太同意我對他的那些看法，然後他就直接在那個影片下面就有留言說，我不同意的看法之類的那些留言。那其實我覺得這個非常之好，因為其實你如果對我的看法有意見的話，你直接說，然後我就給你這個意見的反饋或者是那個回復。我覺得這種正常兩邊交流才是一個導致這個社群有一個正面發展的一個正確途徑啊，那而不是那種奇奇怪怪的留言、陰陽怪氣的留言來把這個仇恨啊慢慢的增大。我覺得這個是一個不好的發展的途徑。而且大家知道，如果你是玩了這個遊戲很久的一個玩家，你會發現這個遊戲啊，你要跟一個人產生仇恨啊，其實不需要什麼很大的矛盾。我不知道是不是因為這個遊戲是以競技為主啊，那大家玩這個遊戲都有一個很重的一個勝負慾，所以導致這個遊戲啊，其實如果你有留意的話，某程度上啊，這個遊戲的那個戾氣是非常之大的。那老實說啊，我是不太喜歡有這種的氛圍在這個遊戲裡面，所以的話，我覺得如果你對於一個事情或者是一個人有什麼那個意見的話，你不妨直接說出來。那我覺得這個才是會把這個遊戲的風氣帶下更好的那個做法。對啦，我的看法大致上是這樣。那所以的話，我希望你可以，如果真的你不滿我對於你hit and run那個玩家的頭銜的看法的話，那你就直接跟我說，那我們就可以慢慢的交流一下。对，那來到這個遊戲的第3局，那這邊的話打吸血鬼也是，我們盡量啊不要在它變成蝙蝠的時候去抓它，因為也是那句啊，變成蝙蝠是這個遊戲有一個最麻煩的機制，就是所有的自動追蹤功能都抓不到它，都會在它面前失效。那我不知道這個是一個這個英雄的特色，還是這個英雄的 bug 來的。那因為這個機制其實存在了很久了，大概在我覺得應該是剛出這個英雄的時候已經存在。那就是因為這個小小的機制或者是那個 bug 啊，那導致這個英雄非常之難打。對於我操縱，因為啊操縱其實蠻吃這個自動追蹤 Air Dash 這個功能的。那如果這個功能失效的話，那基本上你就打得非常之辛苦。對，但很好運啊，這邊把它抓住。
那我們就乘勝追擊，因為這個血量呢壓得不錯，那技能也好了。那接下來就是那個技能把它抓住這個階段，讓我們看準一點。OK， 哎呦不錯。那這邊呢，他因為之前已經被我用了壓術士抓了一次，所以的話他也變得非常之提防啊。對，那這邊的話把他再，哎呦不錯。那在他變成蝙蝠之前把他抓住，那直接開技能。OK， 這邊的話技能換技能是不錯的選擇啊，因為在那個血量有優勢的情況下，技能換技能會對於多血那邊啊的那個玩家會比較有利一點。那現在的話，我直接把他開技能抓住，那不用省技能了，因為現在已經那個血量優勢我們非常之大。OK， 那我們還有披風啊，那我們看準一點，用披風2個做法：一，保守一點，用那個冰披風；二就是把它消極。那這邊的話，我選擇把它消極，那基本上這邊就可以宣布完結了，因為他這個英雄被我抓住，而且他已經沒技能了。那這邊最後再給他一套黑毛 combo， 那應該就完結了。